阿七敢不敢去把棚上那个空调外机拆下来拿去卖呀？兄弟呀，那空调外机卖了，那空调还能吹呀？他那空调给你吹呀？哇！行吧，兄弟们，只要你那个说，我就敢干，给我点点分数，咱们直接开炸！这么高，怎么开得了？你去找个梯子不就行了吗？对，那去帮我找个梯子过来，我他妈要帮你找。找我那我拆不了啊！加油！